大家好，我是上门修电脑的张哥。咱们接下来有个客户打电话说，他们前台的收银电脑坏了，那咱们赶快去给他瞅一下出了什么问题。出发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我马上就到家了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突然没反应了是吧？是线有问题，你要不拿个新线试试？我先给你量一下。到底是哪有问题？就是中间停了一次电，不知道是哪烧回来还是？停电之前是好的。对，停电之前肯定是好的。连充电器都烧回来了，那个充电器。充电器都烧了。我也不知道为啥，这充电器充不上电了，这线的问题还是出了问题。那麻烦了，那充电器烧的话，这机器烧了。你先测测。那这个都没问题。哪个？这个。你这么多线，你不可能都烧了。这正常的这个线，线子没问题。没问题是吧？对，线子没问题。你这边坏了是吧？这个你测测，要不你测测这里没有电了？你测出来。还是线烧回来了，手烧。没电。没电的，这个适配器坏了。啊，都坏了。适配器坏了。那就是头烧坏了。那这个机器也烧了。烧了是咋烧？后面线能去掉不？主板在这儿放着的。我就感觉这上面这个盖应该能，这个东西应该能拿掉的。拿不掉，这玩意儿。哦，你是不是拧了？对，可以拿掉。我说这个都拿不掉，不对的。暂时先不写了，我看看。停电都管烧坏了，停电直接停电不可怕，不可闪。就这个适配器。哦，就这个东西坏了。我估计是这坏了。这坏的好修。打不开。这个里边的不开。有电哈。这个适配器已经坏了。这是适配器的问题。目前是适配器坏了，咱换一个试一下。哎，应该后面是不是还有一个东西啊？来，我看一下。如果后面有东西的话，就不用改装了，我们直接给你装上去就行，是吧？这里，看着复杂，其实
里边就那几样东西。过的可以，那真紧。这个线是从哪？从那咱下来的。这个是上去，这个是下来的。我讲了啊。啊？前面那个呢？给我起来看看。如果这个没电，肯定是这个问题，对吧？有电，不有电。这时候我们准备一个全新的适配器。我先尝试一下啊，让你尝试一下。他妈搞得心凉了是吧？这也太巧了，另外一端都没来得及插电。咋又跳闸了？咋又跳闸了？应该就是这坏了。不按开关的不响。啊，这不灯亮着呢。开机吧。这个开机了。那响了。这个响嘞，这响嘞，这个车响嘞。好。就是把这个侧面盖好。在哪里？在那个旁边的，一会儿我给你盖。好盖。对对对。啊，那直接拧上去。就是还有几个线好像。好，你忙吧啊，好，再见。嗯。